好，落日骑士排过了，落日骑士排过了，没有啦，我刚刚我在找那个啦，异形战场在这里啊，我知道它在哪里啊，落日骑士有排过啦。Select your player. 可以吗？二 P 呢？二 P 在家吗？易修成在家吗？那阿玲，我先把你换成二 P 哦。好，阿玲，你是二 P 了。鳄鱼先生，鳄鱼先生是什么？为什么要抢人家的回力镖？鳄鱼先生是什么游戏啊？有鳄鱼先生哦。什么东西啊，我根本连落地的机会都没有，而且为什么会捡不到别人的兵器啊？GROWL 可以四打的都蛮有兴趣，把所有三打四打的游戏都收集好以后，就可以那个啦，做成列表分享出来了。从此以后我们就是街机统一天下。所以这游戏的魅力在哪里呢？炸光光，炸光光！什么高科技武器？这年头靠的是拳法，好不好？偷吃，吃到。怒之忍者游，破过了，破过了。哦，破三四十款，四打的游戏啊，三打四打。
哦，他招这一款游戏招式可以连招式哎，第一招打完可以马上接第二招哎，怎么可以这么无耻啊？同伴都被腰斩了。啊，什么啦？为什么不能捡到？人家异形都是那种雷射光炮，只有我拿冲锋枪，真是逊掉了。不补血，过关不补血。哦，有补，过关不补血。好去。
啊，还要装子弹的生效哎。5块钱可以玩这么远哦，还不错嘛。啊，你可以连发，为什么不早连发啊？这款我也没玩过啊。兵荒马乱，根本看不清楚啊。我不是人类，我会气孔炮，怎么算是人类？表演给你看，特啊，有没有？双手会发光，光是这一点就强了吧？再表演一次。都是蛋，啊，居然给人家毁了，这下真是不共戴天了。
你也导师说句话嘛，算什么英雄好汉？这款是卡普空做的，破关了，这么快？哦，为什么变成打人类了？哪一只是最强的？异形的电影我只看过阿诺那一集啊，不是异形啊，那个叫什么？那个叫终结者啊，终结者我只看过阿诺那一集啊，在后面二三集丢回力盘的那个我就没看过了，也不能讲没看过了，电影台演的时候看一小小一点点。为什么会打扰到同伴？是这样吗？为了躲枪而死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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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二 P 不能接了吗？被 disable 了。二皮不能投币了，我已经投币了、啊、你可以用我的币吗？可以啦，你可以用我的币。
你按开始就可以了，你已经可以按开始了。你硬币投太多啊！枪还真多哎，这游戏枪不用钱的、啊，让我们捡爽啦、啊。地的枪，他捡不到对的。二批。后面什么东西来了？还是用枪解决一切。吞食天地的烤猪跑到这里来了。没错，组成致命的弹幕。
突突突突光光，没有什么是缩一排子弹解决不了的，不行就缩两排。果然开枪就赢了吗？子弹无限供应。啊！不离反的家伙。骗你们谁是谁，我分不清楚啊！你们颜色一毛一样。乱打乱打一气、哦、他为什么要自杀？不是要按手上的那个吗？把整个地球爆掉啊！为什么金块就没人捡？一招一式完全在他们的掌握之中哦。
啊，什么鬼？哎、欸、哎、欸！哇，这真是够乱的啦！这是不可以回头的哦。这个所有的食材都是从吞食天地来的吧？刀还在，我想说我的刀不在就是这个根本就坦克大前进啊！
问答无用了，这个游戏，这个机器人是完全的霸主。它只是起重机吗？那也是超级强的起重机啊。被他一整条血被他我的两个伙伴都没血，只有我的血是满，打混都被发现了。为什么会从后面来干我一枪？
我已经看不清楚了。豆皮游戏的啊，我的刀没刀了。看不清楚是谁的爆炸。被截两段了啦。异形的皇后，异形的火力好强大哦，不是异形啊，你们终结者的火力好强大。他的血条也已经开始扣了嘛，也没什么了不起嘛。他掉这两只，未免太凶狠了吧？处刑处刑，怎么他不落地了？不错玩，这一款不错玩，招式可以连得很顺，但是手会很酸，难怪甘霖会喜欢。不错，这一款不错，哈普空做的真是品质保证啊。终于把异形战场给玩到了，玩了三天，今天才玩到。
干嘛要杀掉他们两个、哦、没有走掉了。他的跳跃在歪扭啊，不晓得为什么、啊、等一下我改一下这个按钮设定看有没有效果好不好、哦、等一下我们再玩一盘看一下我改按钮有没有用。撕裂人的印记是怎样打了那三点以后就嫁不出去了。来，我设一下按钮哈 ，input 设定这个游戏的按键，我看改的有没有效果，好不好？